这些是锦州林，走个地窖太难了。搬了佣兵，哎嘿，机械师锦钟林，上次你们说我玩这个兔美美的这个挂件太亮了，太白了，这次咱们用一个蘑菇圈要不？哦，这个好像是儿子头上戴个蘑菇的小帽子啊，应该不太会招鬼吧，不是很显眼了就。看到好像从厕所那边来了，小心点，红蝶啊。小蘑菇真可爱。刚刚谁在旁边啊？看看不卡绊吗？这把没了。井盖呢，大姐？盘他呀！双倒了这。要吧，咱尽量修个地窖，太难了。Later， 这么多护照，哎呦，这么远的地窖。他来了，打不过怎么办？小王子，好吧，没办法。